是左岸勇士，他拿到英雄了。全军出击！挡上去了吗？没有，我在寻找位置。我得先保证自己的发育。你觉得帮卡特可能好一些，卡特飞起来也挺好。后来让那个永恩发育起来。嗯。看情况，看能不能抓。嗯。我不这样刷的话，他三级进我野区，我们下路没线权，很难打。他露头了，中单不是很好打呀。对面失误了，对面要是不回头的话，他杀不掉的。他拿了一血，他这个上河蟹我吃不到了。没进来呀，他好像回家了，看能不能刷完这个去抓不上。不好打呀，媳妇儿。这都没有，三条线都没线全呀，太难玩了呀。这队友都没线全，我只能刷野呀。
打小龙了，只不过只能打小龙，因为他们打野回家了，我们下路有线虫，这虫子也去不了。没啥办法呀，太难打了。这暴女啥都不用干啊，三条线都是优势，压力好大。我也不知道哎。打不了呀，这怎么打嘛？他妈对线全打不过，他妈打野能咋玩啊？打野，我也想不明白打野要怎么玩啊。对啊，他妈对面打野啥都不用干就刷就赢了呀，我他妈的压力好大呀，这队友对线都打不过。他妈中路被追到那边杀，嗯，伤害差一点。不知道哎，挺无语的。打不了一点儿呀，怎么打？
上路被单吃，中路被单吃，下路一直被推线。我操！我觉得我还是玩中单吧，怎么玩中上都比玩打野好赢现在。做不到事情啊！我觉得可能还是之前赢的太多了，然后就很久没打，然后又被选拔了一场。你看你现在排的队友 ID 都是没换过的。所以说那把停电了真的很关键。对啊，就那盘开始了。没办法。唉，我也很无奈。他肯定现在你排的队友不是哪一路比较弱，是三路都很弱。这是真没办法玩呀。对面打野有点急，这个还可以啊。哇，干嘛？有你在眼干嘛？呀！他这么走吗？没反应过来呀，我怎么知道这个位置有眼呀？那火箭飞过来的时候，看到。处理不了，我已经想点了。哎，我感觉上单只要发育前，那就是基本上秒他一个人都搞不了。主要他这个英雄就这样限霸。不光是这个英雄，就是你看黑哥也是，那两个英雄这么都好强啊！这发育起来真的可以一打四的那种。我感觉这个号已经被那把停电搞废了，我都不知道真的该咋赢。你看对面打野零个助攻，他也没有抓人，他也没有去抓过人。他三条路的队友都比你强。对啊，那你让我怎么玩呢？我这抓也抓不到啊，队友都这么弱，是真的玩不了。很无语。这他妈人家一，他对线都有线权，队友又猛。这玩不了啊！你看我野区都进不了，都有全裂，啥都做不了，野怪也刷不了。这野区他妈全是对面人，怎么玩吗？你还天天怪我，我操！你看这种局，是不是？这戴上这口罩，我怎么亲你啊？怎么了嘛？哎呦，这把你要是我的问题啊！系统局啊，没办法。这把玩啥都赢不了，除了男枪。因为你男枪，你刷了不比豹女差，你知道吧？你螳螂这个英雄有限制的。没事的，真的，解下毒。万一你原来能嗯。主要是男枪这种局势就比螳螂选择的要多一点。队友为啥不点呀？这怎么赢嘛？
真不知道咋玩啊。杀个人好难啊。全是人啊。大师啊，大师，宗师王者。怎么会这么菜啊？这我也不知道。只能说对面阵容选的好吧。他们中单要过来吃线的，能不能来一下呀，队友？只能这样慢慢去尝试啊。但是这对面上单有点猛啊，这上单等会儿一个打三四个，真的。这英雄发育起来。嗯。我感觉差不多吧，这两个英雄。差不多吧，都挺赖皮的起来。还有一个那个格温也是挺强，但是格温好像比这两个多一点。格温好处理，这两个是真打不动。这两个逆风根本就没得玩，就数值看不懂，这两个英雄的数值太夸张了。黑色是不是还要这么一点？还是俄洛伊？但是俄洛伊打黑哥好打，只要这俄洛伊只要能E到人，他就好打；他E不到人，他就不好打。这他妈拽到一套，哦，好痛啊！血都没了。他这个皮肤的 Q 技能怎么抽这么长啊？你看这野区都进不去，全是对面人啊！搜索吧。嗯，这把怎么赢啊？除非对面停电啊！妈的，上次我赢的就停电了，开始连跪。这对面不停电怎么赢吗？只能祈祷对面网线断了。对面辅助断了也没用，上单断掉也差不多。对，上单断了还有机会。打大龙了呀，对面。对面应该不会贸然开龙，他们这样发育下去是稳赢的。他们开龙反而会有点给机会。你看这上路都处理不掉的，一直在死，妈连个视野都没有，打野咋玩的呀？